民法典，让法律 easy 点，让烦恼少一点。老板，你还记得上次谈到的那个 JPEX 的案件吗？对啊，那个诈骗啊，搞到那个艺人陈零九，据说他最近被改列被告啊，那个问题还没解决。对啊，而且我的钱也还没拿回来。可是我跟你说，我未婚夫他竟然想要去那边上班呢。啊！但是这个公司有点问题，因为现在在台湾可能根本无法可管，或者是就算好像有法律也管不严的问题，不然这个问题怎么会卷那么大？对啊，我有跟他讲，可是呢，他就说，哎呦，反正官方网站都还有在经营啊，那一定很可靠啦。啊，这个公司官方网站还有在经营？我来看一看这公司到底可不可靠，法律上到底行不行啊？有这种事啊？好，民法典，让法律 easy 点，让烦恼少一点。我很不可思议哎！我们上次聊这个 JPEX 还牵扯到知名艺人陈零九的事情哦。手机查了一下，他真的贴公告说他要恢复营运，而且连新闻都出来了。他说啊 ，JPEX 风暴啊，他不管啊，无视2600名苦主啊，发公告坚持营运，已开始跟肇事商呢进行资金回购，所以继续要吸金呢，他完全不管他。有两件事情，我觉得要先跟观众朋友解释一下哈。第一个，我们上次的确节目有提到，就是说广告代言的这个法律上面的责任哈，就代言人就是你这个荐介者哈，就是你推荐这个产品人责任，然后我们也提到业主的责任，然后我们也提到这个媒体的广告商的这个责任。可今天呢，你在提这个问题的时候呢，我们就要提醒大家，就是境外的一个产品呢，我们假设就算这个境外的产品在它当地它是合法的，透过这个网络的关系呢，到台湾来贩卖呢，它不见得是合法的。待会我会跟大家报告，就是说为什么它的违法性呢？那尤其是你助理呢，又提到说他未婚夫哈，这个打算去那边当这个员工也好，或者是合伙人也好，这个风险其实都非常大的哈。因为如果有违反我们的这个法令规定的话呢，那基本上来讲，他将来不仅仅是有刑事责任，更严重的是他要负连带责任、损害赔偿的连带责任，所以不能随便去上班。所以你刚才提醒你的助理，我们不是讲说所有的它都是违法的，但是对于境外的这个平台呢，民众呢是真的要非常小心了。那我们知道，对于这个境外的这些的平台呢，其实金管会它有要求，应该在110年的时候呢，它那时候就有公布了一个叫做所谓的虚拟供货平台防治洗钱及交易业务事业打击跟资恐的办法，它110年就有这样的一个规定出来哈。里面呢就有要求，就是说这些的平台业者呢，他必须要出具声明书了哈。但我们现在要提到的呢，倒不是说他出具这个声明书的部分，因为那个他该做的事情他本来就应该要做，而是说建言者哈，就是他推荐这个商品的人，因为他不管是消费者保护法里面，或者是公平交易法里面，它都有这个同样的责任，所以你才会看到说最近的媒体上面讲说，这个哪一个推荐者呢，他转成这个被告。那第二件事情我要提醒大家的就是，有时候呢你在收到传票的时候呢，收到说，你是用证人身份被传。或者你一看到说搞了半天我不是犯罪嫌疑人，然后我也是这个被害人，所以检调单位拿我当这个证人传唤，所以我不用担心。错了，因为你是犯罪嫌疑人的时候，你还可以找律师，律师可以陪同，因为将来就是起诉的话你是被告，所以在法律上面来讲，你有一个律师陪同的一个权利，他会帮你 defense。可当你是证人的时候，证人没有权利要求要有律师陪同。这个审讯的时候，因为你不知道什么情况是你可以回答，什么情况是你不能回答，因为我们也看到实务上面常常会有那个诱导式的问题先把你列证人，然后你回答有问题之后，你就转被告，就变被告了，很多非常多，而且法众出供嘛，就是你前面讲的。你讲出来了，你后面想要修正也很困难。大概在法院的系统里面，你最早讲的大概会被采信的几率最大。那我刚刚讲说诱导式的讯问，还有民众的常常有一些习惯性的回答，比如说什么呢？我们常常举例呢，当事人呢是当法院在问一个问题的时候，你的口头禅不要出来了，因为我们的那个法院呢，它不是逐字稿，你的笔录的时候它不是逐字稿，它是记你的摘要。
他问你说你有没有偷脚踏车的时候，你讲说对啦，那后面呢，他可能是写了你前面的对，然后后面的你的解释漏等的地方呢，书记官记不了那么多，他就没记了。但问题你要知道，你的案件呢，不会永远都是由一个法官审的，他接收的时候他是看笔录的，才跟观众朋友提醒，就是第一个，不被列为犯罪嫌疑人或被告的时候，不要高兴得太早，因为你有可能是丧失了一个有律师陪同的一个机会。律师陪同的好处是在哪里呢？是当他有这种诱导式的讯问，或者你的回答没有被很精准的记录在笔录里面，比如说所以当你律师陪同的时候，当他只有记录你前面讲说对啦，但是什么东西，但是后面没记录的时候，你律师会提醒书记官说，哦不对，你后面的那个你没有记录，然后前面的对啦是他的口头语，因为我们知道很多人常常会大概是因为尊重拍啦丢啦，你知道常常会有这样的一个口头语出来。可当你在这个笔录上面记载的时候呢，那些被记载下去，但你后面的解释没有被记载下去，他就说你是偷了脚踏车，这是实际上没发生的哈。那提醒大家，好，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呢，我们就知道说，按照我们的这个银行法的规定啊，你不是金融机构，你是不可以从事这个借贷或者是收受资金的这样的一个业务的行为了哈。所以这个非银行不可以经营收受存款或者是受托经营信托资金。你如果说你不是银行的话，你是不可以做这个，然后你也不能够办理国内外汇汇兑的业务。前一阵子大家记不记得是有破获一个透过这个虚拟货币的这个洗钱的案件嘛，也非常这个金额也是相当庞大嘛哈，所以大家知道说，按照我们现行法律的规定的话，它是不可以做这个业务的哈。那另外呢，还有一个银行法里面也同样的规定哈，他说不是银行，但是你去做这个收付款或者兑汇的情形而已。如果你是用投资的名义，我们看到很多的这个像 JPEG 也好，或者是 FTX 也好。里面很多的手法呢，并不是说做的是像说你银行存钱这样子，不是，也不是只有借贷而已，他常常会用一个说，哎，你投资。对，来投资啊，所以如果呢，他是用借款或者收受投资，然后让他变成股东啊，或者是用其他的名义啊，像这个多数人或不特定多数人收取款项、吸收资金的话，然后承诺要给你相当的红利、利息、股息等等这样的情况之下，他是用收受存款论。我们就曾经有过法院实际上面的案例呢，就是怎么样呢？然后就是在112年哈，今年的这个法院的判决，它是什么样的情况呢？它是有一个香港的人士呢，他从这个103年他来台湾之后呢，他就在推销这个比特币的这个矿业。啊，比特币的矿业，他就说他这个公司呢，他推出这个采矿的投资案。那观众朋友如果对于比特币熟悉的话，知道你除了交易之外，你可能也可以透过这个挖矿的就是用电脑去算出比特币。对，那他就讲说，他这个公司呢是在冰岛啦，设置这个专门的技术，然后他来开发这个挖矿的这个系统。那投资人呢，你可以用新台币或者是港币呢，你去购买这个比特币，或者你也可以不要购买比特币，你直接呢像这个 A 的这个集团，它是冰岛的集团，你跟他租用这个挖矿的系统，然后用它产出的这个比特币，就是他挖到的这个比特币呢来获利。然后他就讲说，他的投资的报酬率呢可以高达85%，好到265%，好就是几乎3倍的这个情况。地方法院呢已经判决就是说，它是共同的违反银行法125条的规定，就是我们刚刚前面提到比较严重的就是如果你违反29条，就我们刚刚讲说你不是银行业者，你做这些规定的话，它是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所以是有刑责的很不划算啊。那它还可以并科新台币1000万到2亿。中间的，因为你看到最近很多的关于虚拟资产的部分呢，因为它的这个金额其实都非常的这个庞大哈。那他讲说，如果你这个因为这样子呢，你所获得的这个财物，比如说我们刚刚提到这个你的助理的未来的另外一半啊，假如他进去之后，然后他也说服了很多人，他去这个投资的话呢，那如果说你的这个利益呢高达1亿以上的，那个时候呢处的刑呢就会7年以上有期徒刑。哇，这就很重了。7年以上有期徒刑，然后呢，他的罚金可以
高达呢2500万到5亿元，所以这个地方真的是不仅仅是违反法律的规定，更重要的是说它的刑责真的是很重。那尤其是你跟这个境外的人合作的时候，常常境外的人抓不到啊。那你在台湾的人就很惨嘛，对。那这个是从这个违法的人的角度来看呢。另外一个角度呢，就是我们最近也一直在要求这个金管会要改进的是什么？因为我们知道 JPEX 的案子呢，台湾受害的人其实非常非常多啊。那我们就有要求这个金管会，因为大家知道我们国家有一个所谓的投资人保护了。对。那你会看很多的这个弊案的部分，这些的林林总总的上市柜公司的这个财报不实啊，或者是有其他的这个违反证券交易法的规定的时候，投资人保护他都会出来。然后把所有的投资人召集，然后他去帮你主张你的这个权利义务。那尤其呢，我们为什么认为说主管机关呢应该要肩负起这样的一个责任呢？的原因就是第一个，在国外很多时候国际语言它就不是中文嘛，它是英语比较多。对，那第一个他碰到的是这个外语的部分，然后第二个呢，常常我们会碰到的情形呢，就是法制不同，因为像我们是大陆法系，对所以我们大陆法系的话，我们的这个规定呢，跟英美法系的规定呢，它其实又不一样。你没有一个这种统整的一个机制，然后你要求我们的国人呢自己去解决自己的问题呢，我觉得他就是很不负责了哈。但很遗憾，就是说我在立法院咨询的时候，我们听到的行政单位他的说辞呢，就讲说。因为它不是证券呢，所以它不符合证券投资人保护的规定范围之内。单纯从字义上面来讲，它没有错。但问题，我觉得态度不对。我们知道类似的情形，如果在美国的话，他认不认为它是证券？美国认为它是证券呢？以前就曾经有你那个投资移民的时候，结果那个投资到这个佛罗里达外海的地方。美国的 SEC 呢，他就认为你即便是投资契约，即便你把它变个装，变成一个用契约的方式，你的变装的话，它还是属于，因为它是讲那个实质的问题。对，这银行法29条之一，它有没有类似的概念？它有啊。那为什么当初是之一呢？就是因为29条不够。29条原来的规定呢，可能太传统的里面，到29条之一呢，它因应时代的变化，他认为要把29条部分呢涵盖更广，所以他补了一条，所以29条他等于有点是补那个破网。刚才下意识觉得无法可管，因为金管会不觉得这是他的权责啊。数发部，我们现在数位发展部，数位发展部也不觉得它是全责啊。那结果搞了半天，其实本来就写在银行法里面，所以其实是金管会全责。是，所以我才认为哈，因为你即便你透过解释的方法也是啊，因为你想想看，你29条之一。我刚刚前面为什么用美国为例？美国的 SEC 啊，美国的有2个那个机关呢，是大家都非常害怕的。一个叫 IIS， 就是它的税捐稽征的这个单位。大家一听到 IIS, 美国国税局，对，大家一听到 IIS 就是色变，它不是说只有钱的问题，它还要坐牢的问题，那是很恐怖的。第二个是什么？就是 SEC， 就是它类似像我们的这个金管会。观众朋友如果去看这些的这个电影，你会看到华尔街常常会这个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啊，那个 SEC 的干员他就直接跑去你家抓人，对，直接就收你的这个资料，然后看看你有没有内线交易啊，然后看看你有没有非常规交易啊，然后看看你有没有财报不实啦。所以基本上还有2个单位是权责非常非常大，而且他的责任非常非常重的。我们的金管会来讲，它既然银行法里面其实29条之一已经涵盖了，其实这个就是美国做，它里面就涵盖了你收受投资。你是用投资契约的方式去掩饰你去收取人家的资金。那简单来讲呢，就是说千万不要因小失大哈。也许你尝到甜头，可是你后面发现你失去的比前面更多。不管你是讲华尔街之狼也好，或者是其他的这个金钱游戏啊什么，大家去看很多的影片里面，其实都不值得。他就是抓你一个贪念，只是他这个包装很厉害，尤其是因为大家也知道，美国就是世界上最有
金融活泼活力的国家，所以他们很会玩嘛。那当时玩出来最惨的结果就是次贷风暴，它其实就是把很多的东西不断打一个包，把它证券化。那这种观念过去在我们亚洲地区其实比较不普及，因为其实也跟亚洲地区的政治有关。现在已经越来越多，因为网络的发达，网络国际嘛，然后慢慢有一些从那边接触到的人回来，或者是有些人透过网络了解到，他就。讲白了，像 JPEX 或者之前这个 FTX 哦，对，之前叫做第2大的比特币交易所，其实他们都有类似的问题。它经营的主业务之外，它很多就是诱惑你投资哦，比如说你这个本来你只是来借由这个平台来做比特币的交易，变成说，哎，我可以在交易之外，你可以有一个投资的标的。那其实投资的标的呢，讲白了，它就是一种吸金的手法，只是它把那个标的包装成一种可获利的或者是可投资的一个工具。比如说像刚刚委员讲那个很经典，在冰岛盖矿机，那为什么是冰岛呢？他一定跟你讲很多道理，说冰岛这个地热发电啊，电很连结等等，讲了半天，其实最主要是因为冰岛你根本不会去，你也去不到那里去抓它，去查验它。对啊，没错。所以其实观众朋友要非常小心自己的责任了哈。为什么我们提到的就是说违法的东西是我们刚刚强调在银行法的规定，它的本身的责任还有赔偿的那个是罚金哦，然后那罚金的部分就已经这么高了。但事实上你所违法的部分呢，其实不止银行法规定啊，你还包括就是说像你拉人进去啊，然后你也知道就是说，哎，这个比如说像 JPEX 其实它是已经有问题了，对，然后里面可能也会牵涉到这个刑法上面的这个诈欺，更严重的是，你除了财务上面的损失之外呢，然后你还要坐牢，然后你还要里面有罚金，罚金的部分跟损害赔偿又是两回事情哦。罚金并不是交给那个受害人，你还要赔耶，那你还要赔，罚是充公啊，对，不一样。那假设你今天是去里面工作。那你接触到这些，可是你不确定你是不是，就是你有没有违法，可能你根本就只觉得这是个上班。那最后如果这公司出问题了，那要负连带刑责吗？刑责没有连带了哈，只有民事责任才会有。民事责任，那可是你可能会有负到赔偿责任。跟大家讲，就是说很多的这个劳工朋友们呢，其实我觉得很可怜。为什么很可怜呢？因为有时候呢，因为你没有那个资历去请好的律师。我跟大家报告，好的律师跟一般的律师他差很多了哈。那我们实务上面就有发生过啊，比如说我是用这个实际上面案例有内线交易的这个案件，那有时候呢，因为员工就很害怕啊，那一旦被调查或什么样的情况之下，然后他可能会跟员工讲说，哎呀，你就认罪协商啦，你就当污点证人啦，这也是很常见的，对不对？所以你去当证人之后，然后那你我就刑责上就没事了。对，好，那但是呢，后来呢，我们就有实际上面的案件呢，就是前面虽然有员工已经自认了。因为他已经被吓的其实是没有的事，可是他已经被吓的，他就承认说，哦，对了，这个都是董事长叫他或总经理叫他做什么东西，因为他害怕嘛。我碰到过一个呢，就是他其实也蛮可怜的，平常讲，因为他其实是很好的员工，但是因为他结婚了，然后也怀孕了，有小孩，他怕他去坐牢之后，那小孩在牢里面出生怎么办呢？啊，所以他就这个认罪协商。但最后面呢，我们官司一路打上来之后呢，结果老板无罪，对，就他认罪协商，没办法，因为他没有钱付律师费。可是作为一个员工，你不能怪他，为什么？作为一个人，他会觉得说，那律师可能都是会对老板比较好，那会不会就是将来呢，为了保护老板牺牲他？其实他的这个想法，一般人的这个想法，其实你也可以理解了。但是我们讲说，虽然我们的法律体制上面有认罪协商哈，但是没做的事啊，还是不要承认，你知道？因为承认你还是怎么样子，还是有个污点在嘛。是，先听下来听委员的分析。第一个，贪念真的要少一点，对啊，这个赚钱还是要实打实的哈，总是脚踏实地啊。现在太多人在鼓吹所谓的被动收益啊，也导致像 JPX 啊、FTX 这些非常的盛行啊。比如说我们就有一个助理，她男朋友 FTX 赔了她280万，有够呛的啦。哦，那现在钱也要不完，因为人家说大概10万美金之内你要拿回来很困难嘛。哦，对，更何况你如果到还是跨境，对你如果自己要到国外找个律师，你那个钱大概还不够付律师费嘛。这是
是个关键。对，所以第二个我觉得也不要人云亦云啊，人家说哎呀被动收入，然后你就一直想要去追求这一些，其实讲白了，这个钱要这么好赚，哪轮到你赚啊？那不是说真的没有机会，而是真的要很仔细的观察，多做点功课哈。那主持人说基金投资有赚有赔嘛，其实人生投资都是有赚有赔啊。第三个哦，像这种我们可以把它称之为灰色产业，也不太对哦。其实有点非法产业或者是边缘产业，你不够了解透彻，不要随便去乱上班。没错。哦，我们当然不知道陈零九当时他的确切状况怎么样，但他目前是否认嘛。那其实讲吧，他就代言一个连他自己可能都不知道的东西。只要是有代言的事实，好，然后这个代言的产品呢是有问题的，那他就会掉进去我们上次提到消费者保护或者是公民交易法的范畴里面了。所以，请见上一集。对，请看上一集。最后一点很重要，对不对？对于法律的大小知识，想要知道更多，请继续收看民法典。那我们的最后一点是一样的。我本来是想对观众朋友的建议呢，就是说，你好朋友里面或者你的闺蜜里面，最好是有一个好的律师，是好，因为这个是朋友，他就会告诉你真心话啊，他不会就是为了要赚你钱，对，不会那样。那如果说你的朋友周遭朋友里面呢没有这个好的律师的时候，那就欢迎收看我们民法典，因为它会让你的这个法律 easy 点，也会让你的烦恼少一点。好，那我们今天聊到这里，最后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然后打开小铃铛，也欢迎大家可以留言告诉我们你想要听什么样的法律题目。老实讲，法律的题目真是讲不完哈。那我们真要谢谢委员哦，想打算把我们这个系列长期的做下去了哈。说真的，很多东西是反直觉的，真的我们这个一系列做下来，也确实多了解了不少啊。那我们就期待我们下一期再相见了，拜拜，拜拜。一定要给我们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影片说明栏中记得去把它订阅起来哦，记得追踪哦，每周都会更新一集哦。那我们呢就在民法典上见喽，拜拜。